看这五只阿拉斯加有多帅气又拉风。如果晚上出门带着他们五个保镖，看谁还敢靠近。这满满的安全感，晚上连鬼见了都害怕。这五只阿拉斯加的主人是一位漂亮的单身小姐姐，在6年前她养了第一只阿拉斯加犬戴哥，在后来的几年时间她又养了戴哥的老婆和她的三个孩子。在小姐姐的世界里，这五只阿拉斯加犬就是她的全部，狗狗也是人类最忠实的朋友。小姐姐伤心难过时，狗狗会陪着她给她安慰。原生家庭的不幸福让小姐姐对婚姻不太信任，狗狗就成了她最大的依靠和最信任的朋友。遇到困难时，她养的狗狗可以给她肩膀依靠，也可以敞开怀抱让她哭个够。狗狗就是她最知心的朋友，他们一起逛街，一起旅游。小姐姐也为了她养的狗搬到了偏远的平房生活，漫天飞舞的雪花和热气腾腾的饭菜让她重新体验到了不一样的人间烟火气。披着满身雪花的狗狗像调皮的孩子一样回家了，她像一个老母亲一样用狗狗治愈着自己的童年。远离城市的喧嚣，带着她的狗狗们租住在一个院子里，很少有人际交往，没有歧视，只有最极致的爱和陪伴。小姐姐和狗狗只活在他们的世界里，帅气又回头率超高的出街方式让小姐姐和她的狗狗们获得了一大批粉丝的关注，但是她和狗狗依旧过着彼此陪伴不打扰别人的生活。没有男朋友的小姐姐就带着她的狗拍了一套结婚照，因为她的狗是最忠诚的，不会背叛她，也不会离开她。如果此生有这样一只满心满眼都是你的狗狗来代替男朋友陪伴你，你愿意吗？而且这样的男朋友不止一个，是五个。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方式，像小姐姐这样特立独行的生活方式大家羡慕吗？不过说实在的，就这样的生活方式不是我们每个人都能负担得起，养这五只阿拉斯加的费用一定不少，所以想过这样的生活还是要有一定的经济能力的。